今天是2023年12月6号，总里程是2233公里。感觉这几天这个温度又回升了似的，感觉挺热了。又到了中午接孩子的时候了。昨天这边有个出摊的，是卖那个爆米花的，免费送，然后10块钱一袋儿。我昨天看到这个车上这有个蓝牙呀，我用我这个苹果手机跟这个蓝牙连了一下子，也可以连接上，感觉还挺有意思。这么多孩子。